的挖掘工具，用这个地址，大家可以把这个地址打到 Google 上去搜索一下，或者地址栏里面这个地址。那这个工具一共有这么几个功能，要到这个地址打开了，有这么几个功能。第一个功能就是我们输入一个关键词，比如说 Happy New Year， 然后我们进行搜索，进行挖掘，它可以给我们挖掘出跟 Happy New Year 相关的一些关键词出来，就是关键词的挖掘。当然可惜它只能给我们提供20个，更多之后就要付费了，没有更好的。然后还可以帮我们提供出跟这个关键词相关的一些疑问词，我们会有一定的启发。如果不付费的话就稍微麻烦一点，你就在这个里面多输入一些词。好，然后通过这些词，它可以看到这个词的竞争性，这是竞争性，然后这个是关键词的这个搜索量，最近12个月的搜索量。那这个搜索量的数据是从什么时间获得的呢？在这个就是大约9个小时之前获取到的这个数据。那它这个工具就是能够用来作为我们大概的一个关键词的一个挖掘。那下次如果说我们有遇到其他的一些工具再做分享。同时呢，我们搜外的内容管家也正在开发 Google 关键词下拉词的这个挖掘工具，也就输入一个词的时候 ，Google 搜索下拉词，那些词我们会把它挖掘出来，到时候可用之后也是免费提供，到时候我们会在社群里面告诉给大家。